来吃开心果牛轧糖需要的材料有：中小火加入奶油，融化后加入棉花糖，持续搅拌至融化，全程中小火慢慢搅拌，没有明显棉花糖后加入奶粉，快速搅拌均匀。均匀混合奶粉后直至液态，加入开心果，混合均匀。开心果不是万岁牌的，我还是会照吃哦。再把牛轧糖倒在烘焙纸上，冷却30分钟后，双手涂奶油塑形。不用担心会硬掉，因为真的要等很久才会冷却。塑形成长方形，再盖上烘焙纸，放到冰箱冷藏1个小时。全硬之后比较好切，切成长条形，切成好入口的大小。好吃的开心果牛轧糖就完成了。